大家好，我是郑瑞明。今天我给大家读的这篇文章是《危险患难中的选择》。主人公负责的几处教会有不少弟兄姊妹遭到中共抓捕，就连两个小区带领也被抓。他作为讲道员，理应尽快处理善后工作，但面对如此危险的环境，他犹豫了，是担起责任还是胆怯退缩？两难中，他做出了怎样的选择？让我们来一起听听他的经历。2023年7月，我负责的好几处教会遭到警察抓捕，有两个小区带领都被抓了。我当时是讲道员，得处理善后工作。想到前面有个讲道员就是在处理善后工作的过程中被抓的，这次我去处理会不会被抓？如果被抓，警察肯定不会轻易放过我的，要么给我洗脑逼我背叛神，要么用酷刑折磨我，还有可能把我打死打残。要是被判刑，我能不能受得了这份苦？监狱就是地狱，不是人住的地方。我要是受不了苦，背叛了神，蒙拯救的机会就没了。那我信神这么多年，不是竹篮打水一场空吗？想到这些，我心里很沉重，就不想去处理善后工作了。但又想到我去年做带领时本分没有尽好，被撤换，留下了过犯。这次我不能再考虑自己的利益，得考虑教会的利益，尽全力去配合，弥补之前的过犯。而且我是第一时间知道两个小区带领被抓的，又是带领工人，处理善后工作是我的责任。关键时刻我不能后退，于是我就和李晨姊妹商量，先去之前的小区带领李亮家，他可能知道保管祭物的家在哪里。到了李亮家，他母亲就告诉我，李亮早上被抓走了，他刚从派出所回来，在那里还看到两个弟兄也被抓了。听到姊妹这么说，我心里特别紧张。李亮被抓了，我们来这里很不安全，随时有可能被警察监控抓捕，我们就赶紧走了。第二天我得知另一个小区带领也被抓了。通过了解，得知教会的大部分祭物已经提前转移走了，我悬着的心这才落了地。我们就把剩余的祭物安全转移了，一些有安全隐患的弟兄姊妹也都转移了。8月16日，警察又开始新一轮的抓捕。因着犹大的出卖，不少带领工人弟兄姊妹被抓，多处教会包括神话与书籍的家需要及时转移。我就去信和教会带领交通，让他们在患难时期保护好祭物，及时把神话与书籍和祭物转移到安全的地方。但有一处教会去信几次都没有回复，还有一处教会带领来信说，因需要转移的书籍太多，找不到合适的家保管，他们不知道怎么处理。从这两处教会的情况来看，他们已经活在胆怯难处中了，需要我们当面扶持帮助，指导他们尽快把神话书籍和祭物转移到安全的地方。
但现在不少人被抓，还有犹大出卖，环境很紧张。前段时间，我又经常和被抓的小区带领接触。如果这时候出去，是很危险的，到处都是高清摄像头。如果被监控，我随时都有被抓的可能。警察知道我是带领，如果被抓，他们是不会轻易放过我的，不被打死也得打残。想到这些，我就不想出去了。想到前段时间上层带领来信让我们隐藏，我就以此为借口给上层带领写信，反映这两处教会的问题，希望他们能安排来人处理善后工作。信转走后，我心里有点受责备。我负责这几处教会的工作，对各个教会的情况比较熟悉，处理善后工作也相对容易一些。如果再安排人员过来，他们对这里不熟悉，处理善后工作也是很危险的。我这不是保全自己，把危险推给别人吗？后来，我看到神的话。全能神说，在大陆那种环境下尽本分，要想不担一点风险，保证不出事，这可不可能？再谨慎的人也保证不了，但必须得谨慎，事先做好准备就好一些，一旦出事也能把损失降到最低。如果一点准备没有，一旦出事损失就很大，这之间的差距都能看清楚吧。所以不管是聚会还是尽什么本分，都要谨慎为好，有必要做点预防。有忠心的人尽本分的时候，就能想得周全一些，全面一些。他心里想的是把这些事尽量的安排好，一旦出事能使损失降到最低，得达到这个果效。没忠心的人不考虑这些，他觉得无所谓，他不把这事当成自己的责任与本分，出了事心里也没责备，这就是没忠心的表现。敌基督对神一点忠心都没有，给他安排工作，他接受的挺痛快，表态也很好，但临到危险，他跑得也最快，他是第一个跑，第一个逃。可见他自私卑鄙特别严重，一点责任心和忠心都没有，临到事就知道逃，就知道躲，只想保全自己，从来不考虑自己的责任与本分。敌基督为了自己的人身安全，处处都表现出他自私卑鄙的本性，他不以神家工作自己的本分为重，更不以神家利益为重，而是以自身的安危为重。神界是敌基督，临到是只顾保全自己，一旦有被抓的危险就想跑想逃，对教会工作没有一点负责任的心，维护的都是自身的安危，太自私卑鄙。神揭示他，就是我的情形。几处教会遭到中共的抓捕，在关键时刻，神话与书籍和祭物如果不及时转移，随时都有可能被中共掳去。我明知有两处教会的带领活在胆怯惧怕中，不知怎么处理善后工作，应该当面交通帮助，
可我担心自己出去被抓，就写信让带领安排其他人员过来处理善后工作。这是把危险推给别人呢。我没有把本分当作自己的责任，关键时刻没有挺身而出的决心，实质就是当逃兵是背叛神。想到神话与书籍是弟兄姊妹冒着生命危险才运送到各个教会，保管好神话与书籍和祭物是带领工人的职责，但我在关键时刻处处考虑自身的安危，流露的是自私卑鄙的撒旦性情，让神厌憎恨恶。认识到这些，我感到亏欠自责，向神做了悔改的祷告，愿意体贴神的心意，保护好神话与书籍和祭物。之后我就乔装打扮了一下，赶紧去到那两处教会，几经周折把神话与书籍和祭物安全转移了出来。还有一处教会，唯一一个相对安全的家也被犹大出卖了。如果不去这个家，我就联系不上带领工人，转移工作就会耽误。这是我心里有些顾虑，担心这个家如果有人盯梢，我们去了容易被抓捕。我默默地祷告神，想到神的话。全能神说，撒旦无论多么神通广大，无论多么张狂，无论他的野心有多大，无论他的破坏力有多强，无论他败坏引诱人的本领有多广泛，也无论他恫吓人的花招与诡计有多高明，无论他存在的形式多么千变万化，然而他从来不能创造出任何一样有生命的东西，他从来都不能制定万物生存的法则与规律，他从来都不能掌管主宰有生命与无生命的东西。宇宙穹苍之中，无一人一物是由他而生，因他而存，无一人一物是由他主宰的，无一人一物是由他掌管的。相反，他不但要在神的权下存在，更要顺服神的所有吩咐与命令。没有神的许可，地上的一滴水、一粒沙，他都不能轻易触碰。没有神的许可，连地上的蚂蚁，他都不能随意乱动。更何况是神所造的人类呢？神的话给了我信心、力量。共产党虽然很猖狂，气势很嚣张，抓捕了那么多弟兄姊妹，但这一切都有神的许可，他只是神为成全神选民效力的工具。想到这段时间我每天顶着那么多高清摄像头穿梭在有环境隐患的弟兄姊妹家，也没有被警察抓捕，在实际经历中看到神的权柄，没有神的许可，警察也抓不住我。这一切都是神说了算，我就不那么害怕了。之后去了这个家，见到这处教会的带领工人，跟他们交通神的心意，见证神的权柄，通过交通他们也不害怕了。我们一起商量如何转移书籍，第二天都给安全转移了出来。后来我也反省自己，
为什么我一临到危险环境就那么胆怯惧怕呢？我就针对这个问题寻求相关神话语。我看到神的话，全能神说，主耶稣的那些门徒都是怎么死的？有被石头砸死的，有被马拖死的，有被倒钉十字架的，还有被五马分尸的，各种死法都有。他们死的原因是什么？是他们做坏事了，被法律制裁了吗？不是，他们是因为传扬主的福音，世人不接受，反而定罪打骂，还把他们置于死地。他们就这样殉道了。那些殉道的人，咱们不提他们最后的结局是什么，神怎么定规他们的行为。就说他们走到最终的时候，他们结束生命的方式合不合人的观念。如果按人的观念来看，他们为传扬神的工作付出那么多代价，最后被撒旦残害死了，这是不合人观念的。但这些事恰恰就临到了他们，这是神许可的。这里面有什么真理可寻求呢？神许可他们这么死，这是神的咒诅定罪，还是神的安排与祝福呢？应该都不是。那是什么？对这些人的死，现在人想起来也挺心痛，但事实确实是这样。信神的人这样死去，那该怎么解释呢？说到这事，你们就会设身处地地想到自己。那你们心里是不是不太痛快，有点隐隐作痛？这些人尽本分传扬神的福音，应该算是好人，怎么能有这样的下场结局呢？其实他们的肉体是这样死了去了，以这种方式离开这个人世了，但并不代表他们的结局就是这样的。无论他死的时候去的时候是怎样一个过程，怎样一种方式，都不是神对他这个生命，这个受造之物最终结局的定规。这点你得看透。相反，他们恰恰是用这种方式定罪了这个世界，见证了神的作为。这个受造之物用最宝贵的生命，用生命的最后一刻，见证了神的作为，见证了神的大能，来向撒旦、向世界宣告，神所做的是对的，主耶稣是神，是主，是神所道成的肉身。到他们生命结束的那一刻，他们都没有否认主耶稣的名。这是不是对这个世界的一种宣判？他们用他们的生命向世界宣告，向人类证明，主耶稣是主，主耶稣是基督，是神所道成的肉身。他所做的救赎全人类的工作，使这个人类得以生存下去，这一事实是永远不改变的。那些为传扬主耶稣的福音而殉道的人，他们尽的本分达到什么程度了？是不是达到极致了？这个极致用什么来表现？
献出生命。对了，是用生命做代价。人这一生当中，家庭、钱财、物质，这些都是身外之物，唯独与自己有关的是生命。生命对每一个活着的人来说，是最值得人保爱的东西，是最宝贵的东西。他们恰恰能献出他们最宝贵的东西，来证实、来见证神对人类的爱。直到死，他们都不否认神的名，不否认神的做工，而是用他们生命的最后一刻来见证这个事实的存在。这是不是最高的见证？这是最好的尽本分，这是尽到责任了。即使撒旦威胁恐吓，甚至最后要让他们用生命来做代价的时候，他们都没有放弃他们的责任。这就是尽本分达到极致了。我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呢？是不是让你们也用这样的方式来见证神，来传扬神的福音？不一定需要你这样做，但是你得明白这是你的责任。如果神需要，你应该义不容辞地接受。看了神的话，我明白了。恩典时代的门徒因着传扬神的福音遭受撒旦残害，怎么死的都有。他们以生命的代价来见证神的作为，在世人面前为神做出了美好响亮的见证。他们的行为得到了神的称许。他们肉体虽然死了，但灵魂归到神那里去了。想到有个姊妹被抓后做犹大背叛了神，被释放回家后，他说自己就像丢了魂儿一样，虽然肉体活着，但活得像个行尸走肉，心灵里痛苦的滋味难以表达。还说如果再给他一次机会，就是被打死也绝不做犹大。这让我想到圣经中的一句话，那杀身体不能杀灵魂的，不要怕他们，唯有能把身体和灵魂都灭在地狱里的，正要怕他。共产党再逼迫残害我们，他只能杀害我们的肉体，我们的灵魂在神的手中。如果我们背叛神做了犹大，肉体没有受到伤害，但我们触犯了神的性情，灵魂体都要受痛苦。主耶稣说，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丧掉生命，凡为我和福音丧掉生命的必救了生命。如果我怕死总保全自己，不维护教会利益，放弃本分，我就是背叛神的人，活着也是行尸走肉，没有一点存活的意义与价值。如果我能不畏惧危险环境，依靠神尽好自己的本分，哪怕真临到抓捕迫害，甚至被迫害致死，这也是蒙神称许的。认识到这些，我心里释放了一些。我不能再退缩当逃兵，得尽上自己的责任与本分。11月份，我收到一处教会来信，事务执事被抓后出卖了2个保管神话与书籍的家，负责这处教会的讲道员也被抓了，教会带领工人已经都被出卖了，教会只有1个弟兄能和我们联系，
急需我去处理善后工作。听到这个消息，我又有点胆怯。这处教会被抓的人不少，环境相当危险。如果我这时候去，随时都可能被抓。我就以自己住的地方较远为由，写信给佩达的姊妹，让她去处理。信写好后，我心里有点不踏实，意识到自己在关键时刻又想保全自己，把危险推给别人。佩达的姊妹对那处教会不熟悉，如果不能及时处理善后工作，神话与书籍随时会被警察掳去。想到神的话说，怎样对待神的托付，这事太重要了，这可是严重的事。神给人的托付你完不成，你不配活在神面前，应该接受惩罚了。神对人的托付是天经地义得完成的，这是人最高的职责，跟生命一样重要。你如果对神的托付掉以轻心，那你就是最严重的背叛神，这就比犹大更可悲，该受咒诅。我就向神祷告，求神带领我能以教会利益为重。后来我就去处理善后工作，因着需要转移的书籍有20多箱，多数家都涉及安全隐患，找合适的保管家比较困难。一个被清除的人员主动说要保管一部分书籍，于是我们把书籍及时转移到了安全的地方。经历中，我看到了神的全能主宰，感受到神就在我们的身边，随时做人的帮助。我对神的信心增加了，也明白了如何在患难中尽上自己的本分。这些都是在安逸的环境中收获不到的，感谢神。文章读完了，不知你听后有哪些收获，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我们下期再见。